Hello， 各位听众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中华民国112年的8月19日，星期六。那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是国立高雄师范大学的燕巢校区。燕巢校区蛮大的，而且非常的人烟稀少的感觉啊，因为现在是暑假期间哦。那我们刚进校区，我们发现了这里有两棵植物。我远远的看，看到叶子呢，就觉得非常的熟悉。哦，结果就近一看呢，这一棵是完全没有长果子，另外一棵有长果子，带各位看一下。这个就是巧克力布丁果 ，Black Sapote 啊，黑柿。哦，长蛮多的，但是它果实偏小。哦，果实不是很大颗，这巧克力布丁果，我不知道这一颗的品种是什么品种哦，或者是十生苗等等，不清楚。不过呢，确定它是巧克力布丁果哦。树上还蛮多果子，在这里学生不知道知不知道这是什么植物哦？唔知知无？如果知道的话，成熟的时候地上捡个两颗也可以吃啊。因为巧克力布丁果一般来讲，它如果成熟之后，不知道的人会以为它是烂掉哦。所以呢，如果你知道它不是烂掉而是成熟的话，其实捡起来是可以吃的。高师大环境哦，很有种野性美了哦。然后它的校区也蛮大的，这是燕巢校区哦。附近呢，没什么商家了哈、哦。那出校门也是蛮偏僻的。不过在这边修身养性4年，应该还不错、啊，书应该给读的蛮多的哦。这里有个类似一个步道，有个步道。不过呢，今天老弟呢穿短裤，所以呢，现在已经感受到非常多的蚊虫，哦，所以我要赶快离开这个位置。好了，简单的一个介绍哈，两颗巧克力布丁果哦 ，Black Sapote。我们要到校园里面的其他位置去看一下了。Hello， 各位电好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们现在在国立高雄师范大学燕巢校区。我们在校区里面走的时候呢，发现这棵小叶懒人树上面有一窝蜂，这个有点危险呢。要怎么通报学校呢？哦，这个蜂窝呢，距离这个地面还算蛮近的。哦，这个也。这个应该不是虎头蜂，但是这个应该也是有危险性。哦，又飞来。蛮危险的。哦，如果有频道内如果有好朋友看到的话，也知道如何联系这个学校的总务单位的话，可以麻烦通报一下，请他们来做一个移除。哦，就在这个科技大楼，面对科技大楼右手边这个走道哦，这个空地的走道这边哦的一棵小叶懒人树，哦，小叶懒人树上面一窝蜂，哦，有点躁动哎，只要蜜蜂有一只在动，它们就会躁动。哦 ，OK， 好。那记录一下哈，今天是中华民国112年的8月19日，星期六。好，如果校方的校方的人员如果看到的话，或学生有看到的话，再麻烦通报一下你们的总务单位，请他来做移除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分享到这边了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